的时阵，伊开始杀600几万人的犹太人。当伊杀了的时阵，伊才计算过，讲迄时阵予希特勒杀了，村内犹太人剩无到4000个。大家讲嗨啦，这个、可能这个犹太人对这个世间就怎无去啊？因为4000人拢剩老伙仔，啊无就剩迄个安尼残障足济。那么是安怎？那会把这个片要甲放出来，大家搁看一届？因为伫台湾相对冒一个屠杀，死伤听讲超过几万人，也毋过咱用看这个片内底，辛德勒这个人，伊将犹太人一个一直甲买，拢总伊买6000几个，买6000几个犹太人。当伊开始买的时阵，买到落尾，伊买到破产，买到破产去了后，伊有足济犹太人怎开始甲讲哇，你足伟大！伊讲无啊，我实在是真见笑。伊拄只伫迄个影片内底伊哭出来的时阵，我唔知大家心内会对哭的。伊讲我若较贤趁钱的，我会用加买几下的。假使讲我若是会当将手表啊卖爱，改台车卖掉，我用加买10个。故我这个胸前这个黄金的这个徽章，那个卖掉会当加买2个。我若卖够开，我用加买几下个犹太人，伊底下开始自责，讲我那买加买贵啊，我那只偷济，啊我那只尼啊安尼浪费。但是你有想到，予伊买到的人？何等的幸运吼！每一届予买到的人，拢甲讲哇，你做了太济了。实在，咱看了后，即个犹太人互偷棒，甲落尾又讲到一点，因为人道的关系，违反人道的精神，较早屠杀犹太人迄军官，较尾互安怎？互吊起来死刑。咱即马开始当来看咱台湾倒数即个事件，即个事件发生到即阵已经60几年，有人讲啥物话，甲放袂记哩，迄卖阁提起，好袂记哩。所以今年2月28号的时阵，我开始去街仔路行。发觉到讲，哇！228，你讲问10个少年人，问10个人，伊拢甲你讲啥物？今仔日谁人来休困？伊讲啊，今仔日和平纪念日。啊，我讲啊，谁人和平纪念日？啊，知啊，就是为了纪念和平，所以今仔日休困。影响到高铁买无车票，代替搭车，高速公路搭车，游乐地区全部拢人。因遮人敢毋知讲？这个日子的休困是用几十万人的生命、劳费、死亡换来的。啊，恁在创啥？恁在这真快乐。所以你看迄个影片内底，伊甲咱教育是要叫咱记条啥物货？你敢知讲迄个辛德勒死去迄天？隆重听讲有6000几个犹太人隆重来甲送，伊讲迄跨世纪，够遐侪人咧甲参加迄个丧礼，我想是无。咱嘛有经过着，咱呢听讲，迄个蒋介石，伊死去的时阵，媒体新闻拢报道讲。哦，迄规头哦，台湾头甲台湾尾规路拢咧甲哭，拢咧甲安怎？实际问起来，大家讲，伊就请啊，甲你压咧，讲你若无哭，我就甲你断死。有真侪人是唔甘愿，为着行过去个台，行去个威胁，所以要求所有台北市遐学生囡仔，叫因讲，哦，即摆若蒋介石这个若上过时阵，恁来摆到只哭，迄是用人安排。但是这个犹太人，这个辛德勒不是安尼，伊是主动，大家拢总来，因为因真清楚，伊的性命是官方用钱买来。
我们一个一个买来，到这阵遐个人有把这个放袂记哩无？无，伊每一届拢带伊个囡仔、伊个孙啊讲，你无论如何每一年个今仔日，你的确爱去到迄个所在耶路撒冷，去遐摕一粒石头，种一丛树啊，纪念伊个犹太人救犹太人这个心得了。伊伫遐，敢若种一丛树啊纪念。相对看咱台湾，这个台是真济人个，蒋介石伊个政权，咱安那个纪念，起一间上大间个臭头庙，甲纪念，佮四界拢有伊个庙，佮四界拢甲拜。四界行到各学校、各机关，逐位都伊当场。我讲辛德勒都无安尼啊呢，伊做遮伟大代志，都无人咧甲讲哦，你都甲做者四界拢做。但是臭头啊，害死啊侪人，用这个暴权残害咱台湾人。结果咱学校、机关、公所、各个单位，甚至公园地区，甚至伫桃园，遮久一个臭头。臭头庙的铜像集中地，佫连伊大个所在都共占遐大，佫起一个臭头庙，佫四界台湾惊透透拢为大过个所在，伊个兴冠，咱敢毋免去思考，伊对咱做甚物代志？啊，咱遮尔啊有度量，佮对答是安尼。所以，毋盲讲，当。这个纪念日，咱今仔是民政府成立了后，咱才知影讲，原来台湾的历史并不是臭头啊蒋介石所讲的，哦，伊是民主就是完全唔对，伊将来就是甲咱骗，搁再骗。结果，咱敢有去发觉到，拢总无，咱敢若一直去学了讲，哦，搁做歌甲学了。伊毋知歹势袂吼，所以迄时阵，这个影片我一直找，一直要看，一直找，一直要看的时阵，这流氓政府当一直动，一直袂使看，动佫袂使看。原来我知影，今仔日我真清楚知讲，谁也袂使看，因为伊看了，伊会歹势。人做甚物回代啊？人伊做甚物代志啊？伊做甚物代志？人安那纪念啊？伊安那纪念？所以，伫一挂国民党内底流氓政府，伊嘛咧讲着，每一回二月二十八，伊拢讲叫咱爱袂记哩。尤其这个一个叫做较早做病院长迄个白院长，即摆听讲说做白副总统吼、哦，因为伊拢做，伊人拢叫伊白贼七啦，我唔知，我拢叫伊，伊可能姓白款啦吼，我唔知伊姓啥。哦，对，伊就姓白啦，吼、哦，伊毋知姓啥，我煞袂记哩。我知姓白，吼、哦。好，伊姓这个白先生，伊来到南投的时阵，讲一句讲，这个历史的悲剧，我们要忘记呀、啊，不要再挑起，要往前面看。我是在电视看你讲这句话，我真想要甲建议讲，白先生，那么安尼好不？咱同齐来耶路撒冷，你甲遐犹太人讲，请你袂记你这种屠杀。但是我来讲，我要先走，因为我惊惊等下规定甲你二咧拍。你敢敢去犹太人遐甲讲，恁这种屠杀、希特勒甲恁屠杀这个代志，甲放乎袂记哩？我相信你当去用拍死。也毋过，伊伫咱台湾讲这句话，咱会反应什么款？毋是咱毋对，是咱互骗到毋知去。咱今是要精神，所以伫咱台湾要推动这个开始会当精神的活动，咱常常会拄到真侪困难。伫教育内底，为真侪日子，甲咱骗，搁再骗。所以二月二八，你若看到高铁买无车票，铁路嘛买无车票，高速公路塞车的时阵。我希望咱大家会当甲遐人讲，甲你的隔壁讲就好。讲今仔日这个日子是偌济人用生命换来的。
咱毋是要佚佗，是你爱去纪念即种代志，毋好再发生一届。是爱纪念讲，互遐后一代讲，你爱知即偌济人死失去，是因为今仔日发生六十几年嘅今仔日发生过啥物代志？咱有义务爱甲遮个人讲。虽然这是一个真辛苦，啊，毋过我相信，济济人开始发起了后，相信台湾会愈来愈济人知影。所以伫遮，咱伫这个分享内底，这个影片有济济该咱学习的，就是讲，咱今仔日爱确定咱是啥物人。第一，我常常看到咱电视的广告，台湾美女真有名，伊叫做台湾美女。台湾的乌熊嘛真有名，伊叫做台湾黑熊。我相信台湾人嘛真有名，也毋过伊今仔日同讲是中华民国的人，这毋对。是安那美女乌熊比咱较出名，伊拢已经叫做台湾。独独咱是台湾人，咱有头壳思考，咱是台湾人，咱毋是中华民国。迄个已经是死去的名。伫遮，伫咱若拄到真侪教育上咧，甲咱欺骗，甲咱骗讲，哎呀，这台湾吼，我会记哩较早一寡遐为中国来遐个人，拢甲咱讲一句啥物话？伊讲，我来到台湾的时候，我爸爸交代我说，台湾啊，吼，台风多。不是人住的地方，好，所以如果你去了，就要赶快回来。伊讲台湾是台风很多的地方，不是人住的地方。但是伊一大带六十几年，唔捌离开，佮直接甲咱吃、甲咱住、佮甲咱用，拢无咧甲咱感谢，佮甲咱糟蹋。所以呢，当伊遐中国人来甲咱遮食头路的时阵，我常常咧看，看讲是安怎？伫我高中的时阵，我就咧思考，思考讲是安怎？有真侪同学，因先啊读册会当，拢爱去甲老师去讨一张注册证明。我问同学讲，同学啊，你摕一张要创啥？伊讲我这会使申请补助。我讲啊，是安怎？你哪会使申请补助？伊讲阮爸爸是农民。伊讲因爸爸是农民。我第一时阵开始思考，我一天开始真勇敢。老师讲有啥物问题无？迄阵在读迄个社会课吼，伊讲恁伫这有啥物问题无？我怎啊真勇敢举手讲老师，咱免啊再使做着农民，免啊做农民。伊讲啊，你爸爸是从哪里过来的？我讲阮爸爸吼，自阮祖台。阿祖、阿公、阮爸，拢毋捌离开过台湾，永远就是住伫遮。自迄个开始就住伫遮。伊讲，那你迄老师佫真趣味，讲，那你这辈子没有办法做到农民了。我讲，啊，那为什么他们可以做农民？伊讲，迄话足好笑的呢。伊讲，人家他爸爸帮你打工回啊。我听者，我讲，哦，这样子哦。哦，因爸爸替咱打工费，我们台湾才可以这么安全，是因为他爸爸帮你打工费，所以我们给他一个农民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刷了，我甲问讲老师，啊，这个工费即摆我要打敢会杀你？我讲安尼，我嘛要来打工费。也毋过我看咱即摆无法度啊，即摆甲工费用要合作伙安尼。现在跟共匪那边的人，你看我们那个白副总统，我们的马先生一直都跟共匪说我们两个是一家亲，尤其在最近新闻温家宝说一句话，我们要特别注意，他跟我们说一句电视报再报一句话，说难道这六十几年来的恩怨
哦，中国有五千多年的历史，难道没有办法抚平这六十几年来的恩怨吗？伊讲中国五千几年啦，啊，这六十几年的这恩怨，敢袂使怎甲扛过就好啊？请问各位敢会使哩？那我讲绝对袂使，因为恁中国是恁中国。台湾六十几年，你拢无想讲你安那甲咱糟蹋，安那甲咱骗，安那甲咱对只提物件、抢物件，甲咱四万换一块，互咱的生活经济一直坠落落去，甚至甲即马来讲，最最拢一直拍落去，佮一直嫌咱台湾遮尼歹、遮尼歹。尤其中国人来甲咱的台湾，每一届看伫公所咧上班。我大概去注意到迄个公园遐，迄赶鸟咧喊迄种诶，伫边咧吐鸡子啊！我甲讲，伯伯，你一个月这样子赚多少钱？伊讲我一个月可以两万多的那个什么抚恤金吧？因一个月拢免做工课，会他领两万外块，两万七吧？我讲，那你为什么可以领这么多？我知影答案，就像我讲过，人因捌拍过工会，好、哦，他帮我们打工会，啊，所以一个月领两万外。我过问讲，啊，你以前在公所咧做啥工会？你在公所是做什么职务？哦，讲这句话我怎嫌啊笑出来？伊甲我讲，我在公所的工作啊，以前是拉国旗的。我讲做什么？伊讲拉国旗的。我讲什么？拉国旗的啊，就是今仔日迄个车辆摆国旗，透早甲扭起，暗甲收落来。阿公，阿你一个月多少？讲三万二。哦，我听着你讲，你这个工作给我做多好，我帮你专业的拉国旗。谁来因为迄种福利？过来，咱来看咱街路，常常开车的时阵，你会看一个阿伯，也是一个乌仔送，也是甚至较弱势人，伫遐咧卖啥物物件，卖玉兰花。你买玉兰花无？一个一个问。你敢问讲阿婆，请你一个月用卖偌济？伊讲，若生意较好，一个月用卖1500块。伊爱安尼卖，啊，佫会车弄着。这就是咱台湾真无对等的所在。要毋过，我相信，伫咱台湾绝对毋是歹。台湾有最最值得咱骄傲的所在，绝对唔是像流氓政府讲的，中国迄边讲，咱台湾是一个小所在，台湾是一个真落伍的所在，唔是。咱台湾的文化水准非常一流，尤其伫我几年前，捌伫南投信义乡迄个所在，我真爱讲到这段历史。这段历史，让我一直去想起讲，台湾人经过这么艰苦的环境，要无拍倒，代表咱台湾人是一道的。你眼看，我伫迄个东埔国小、东埔国小正港伫咱台湾，伊所唱的歌，是世界，敢那全世界八部和声都敢那伊有尔。布农族，所以我伫遮要来放一个歌曲哈，这叫做《台湾妈妈》。这首歌是我伫几十年前甲录起来了后，今仔日佫找出来放出来，感觉迄个声，你甲注意听，伊迄八部合声是全世界佫较勇敢、佫较壮大的国家嘛是无的。好，咱一起来欣赏这首。台湾母亲妈妈，哎、欸，应该不是这个，是东埔国小那一段。好，对，好，谢谢。国小合唱团的团员，我要我的妈妈回来看我们一面。只要看一面我就满足了，我也要我爸爸六日回来这里看我，顺便买礼物给我，
我更想要爸爸妈妈能够和好。我想有一天我要一个人独立，我也想要电脑。我更想要永远待在东浦。我目前最想要做的事是把歌唱好。Thank you.
这首歌曲是我差不多在十几年前去给拍摄，虽然我每期都会播放这首来介绍哈，就是因为这孩子我都没跟他们做会过，也没陪他们流过目屎，也没跟他们同齐欢喜。很欢喜的时候就是他们要去美国唱给这个克林顿总统听他们的唱歌，所以我那时候跟他说我不知道能够插你去，其中他们的孩子跟我说你不行，我说为什么？你不是华纳？哦，我听一个讲，哦，做华纳那足好诶。伫我心内底感受着讲，因那遮尔啊好，会当，毋是讲会当去美国吼，是感受着讲，因遮尔水诶物件，是安怎那拢袂当保留落来。所以遮个囡仔，我当久去找，当去找因诶时阵，真可惜，拢总找无半个。我问遐人讲。哎、欸，啊，这囡仔较早食，拢去倒位去，讲有去台北，有去倒位，有去倒位，有搁较艰苦心，听着讲，有已经吸毒去用关起来，这囡仔拢已经大汉啦。所以这是咱民政府各位学员，当有一日咱也接到政权了，咱来好好啊疼惜咱台湾这块土地，这囡仔原底是应该。全世界是最出名，因为说是